今天呢，江毅和金妮要一起吃美味的汉堡包，而且还要一起玩有趣的玩具呢。江毅，知道今天我们要玩什么吗？超级玛丽奥。所以金妮准备了一个魔法棒，牛变成玛丽奥吧，耶！ Yeah! 啊！哇，我完了，我说错了，金妮应该变成玛丽奥的，只能穿路易斯的衣服。变身吧，呀！哎呀哇！哈哈哈哈！好。那么现在就去买汉堡包吧 ，Go Go！ 朋友们，吉尼和江一买来汉堡了。啊，好想吃啊！但是呢，江一超级马里奥的玩具每款都只有一个。没错。为了公平挑选，吉尼事先往袋子里分别装了两个玩具。现在，不知道袋子里哪款玩具、哪一袋里面有几个汉堡包都不知道。啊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们来选一下。啊，但还好，不管怎样还是可以吃到食物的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啊，又输！哈哈哈哈！江一选这个，那金妮选这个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里面到底有什么吧。路易吉，路易吉，哦，等，你看了？还没看到，没看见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怎么？要是呢，抽到路易吉的话，全都归他。哪有这样的？那么弹脑门，弹一次脑门干嘛？惩罚抽到路易吉玩具的人呢，弹对方的脑门。想给你选那个吗？选这个啊。我刚才没有看里面哦。你看了你看了？等等，没有，没看到。决定吗？你发誓。对朋友们发誓。那我给你一次交换的机会。看来就在你这里呢。不要不要，江毅还是要选这个。耶、yeah, ，路易吉！呀呀呀呀，路易吉在我这。哎呀，为什么在这儿？好棒，还以为不在这里呢，太棒了！江毅，这个不是路易吉啊！耶、yeah! ！不是换成弹脑门了吗，吉尼？哇，这个好神奇啊，下面还有轮胎呢。能不能给我一个玩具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我想要这个。好，那么我们先来拆一下包装吧。OK。给朋友们看一下是什么。哇，迪尼的玩具都可以发射的。可以发射吗？哇，那我的呢？江一的是不是也能发射呢？不知道呀。江一呢抽到了最喜欢的玩具，带轮胎的汽车。是酷霸王。是这样啊，叫酷霸王。江一抽到红色的乌龟，然后还有，哇。这个不是可以组装的砖块吗？这是砖块哦。哇，里面还有星星。哦，你知道马里奥吃了星星会变成什么样吗？巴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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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好了，马里奥用头撞的话，喳喳，星星就会出来哦。哇哦，好可爱啊！看一下吉尼的路易吉，好可爱。Hello。哇，真的能发射吗？朋友们，先看一下这红色的玩具吧，因为这里面有发条，要拉的话。哇！拜拜！什么呀？真的好神奇啊！吉尼的好好啊！江毅想要路易吉，这个也能发射？怎么发射？棒！发射火球啊！呀！这个发射的更远呢，发射的更远哦！酷霸王真的好棒啊！我也要玩一下，投入吉尼的怀抱吧，怀抱吧。我们吃汉堡包。哇！哒哒哒！江毅这里有一袋麦鸡块，还有一个汉堡包。怎么？我这袋只有十个。真的吗？哇！和汉堡包都在江毅这里呢。讨厌，我这里只有薯条。Oh, no！ 这也没有办法嘛，经你选的，你只能吃薯条了。哇，你只能吃原味的薯条了，因为番茄酱都在我这里。番茄酱在这里，给我番茄酱。拿去吧，拿去吧，拿去吧。我要开动了。你真的只吃薯条吗？不要，我要抢酱油的。那你想吃哪个呢，吉尼？吉尼先挑你想吃的吧。那个吗？哇，挑走了最好吃的汉堡包。那好吧，江毅就吃芝士汉堡吧，一起尝一下。哦，你的很好吃吧，吉尼？好吃。好吃，怎么样？好吃。是什么口味的？牛肉味。哦，没错，你的是牛肉汉堡啊。啊，
好吃。将你吃饱了之后，心情变得美美的。哦，吃得好饱啊！我们该道别了。今天江一和金妮一起不仅玩了超级有趣的玩具，还吃了可口美味的汉堡包。朋友们怎么样？看得开心吗？金妮非常开心。那么江一和金妮呢，以后还会带来更多有趣的视频哦。朋友们，拜拜。